下面的这个我们来学习一下电机和减速机的写型。我们首先看一下普通电机，普通电机它都是带我们俗称叫减速马达哈。这里我在这里第一个就是普通电机，也就俗称叫减速马达，在写型手册里面有很多就叫减速马达。这种呢电机的功率的级别有很多种啊，一般来说我们常见的什么60瓦啊、90瓦，然后呢啊120瓦，这是小功率的电机，都是小功率的啊，然后180瓦啊，往上呢还有什么往上还有更多的啊，然后呢就是750瓦，也就是一批的啊、两批的、三批的。我们所说的批呢就是说是750瓦作为一个单元哈，所说的批，一批就是750瓦，两批就是1.5千瓦，大家记得这个就是普通电机。然后步进电机，这第一个我们所说的普通电机，然后步进电机步进电机呢，我们常见的有57的步进电机，还有80步进电机，当然还有其他的哈、还有其他的，我们都可以找对应的供应商哈。伺服电机，我们所说5780，往往就是它的一个就是外宽尺寸哈。伺服电机。伺服电机的功率基本上也是我们跟上面的有点相似，但是呢好像它的台阶其实标准型一般，比如说我们100瓦啊，它台阶不一样啊，200瓦，然后呢啊750瓦啊400瓦400的450瓦，然后就1.1千瓦，然后就1.5千瓦，这样子往上啊。那么这三种电机我们先从一一来说明一下啊，这个我也不打字，我只是跟大家说，因为这个东西说了你应该听得很清楚了啊。在这三个电机当中，普通电机的成本是最低的啊，然后呢在其次是步进电机，伺服电机呢就是相对来说比较高啊，比较高，就是成本价格这一块。然后在使用的场合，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知识啊，使用场合，一般情况下我们普通电机啊通常会用在什么方面呢？会用在啊我们输送类的啊，比如说像倍速生产线啊或者传送带，这个方面用的非常的多，它往往也是配合减速机的啊调速的这种功能啊。步进电机呢一般情况下它在一些加工类的，或者说配合一些丝杆传动啊，这些也会用到啊。比如在前面课程我们会涉及到一些比如说像雕刻机这一块，但是呢它在精加工这一块它的精度不是很高，所以步进电机基本上它就是用在一般精度比普通电机更高一点，但是又仅次于伺服电机这一个方面这一块。所以呢步进电机是成本呢又低，但是呢它没必要要达到很高的场合的情况下它可以采用步进电机。比如说我们做木工机械还有一些塑胶切割的机械，这些都可以用步进电机啊。如果你用伺服电机就不太就成本就高了啊。而伺服电机一般用在精确定位的啊，
精确定位，特别是电子行业啊，电子行业的啊，比如电子线路板啊，要进行切割洗这一块，钻孔这一块，那么伺服电机就用的比较多。这个场合就是一个，也不是一定的，但是只是一个经验和个人的见识而已啊，个人的见识而已。伺服电机呢，它可以用于任意的场合，但是呢，因为它的成本高啊，普通电机一般会用在输送之类的啊，输送之类的。当然，它肯定也可以配伺感，因为它动力部分，它可以用很多的配合方式，比如说同步带啊、啊链条啊这些啊。如果我们是大工具。比如说你倍速生产线，你要一批、两批、三批的这种，那么最好就是采用普通电机来做，是不是？因为没必要把它那么高的精度，然后呢，它配合一些减速箱啊、减速齿轮箱，相对来说，它可以实现的扭力会更大。这个扭力啊。减速比啊，不是由你自己决定的啊，你要看那个供应商他提供的这个减速比的一个对照表，他有他自身的一个减速比的一个表格，他是比如说你180瓦的这个马达，那你要配减速箱的话，不是你想配多少就配多少，你要看他的那个说明书上它会介绍这个齿轮箱的减速比是从多少到多少范围，比如说100到200范围的啊，它会有这样子的。那么如果说你的减速箱是200，那么你输出的扭力，就你减速比是200，你输出扭力就是相当于180瓦，然后再乘以200，是这样子的啊，这样子的一个功率的计算，所以它输出的扭力会非常的大啊，就是我们在使用小马达如何带动一个就是超出它本身的这一个工具的范围的情况下，我们会采用一个减速机来进行补充啊，减速机来进行补充。在前面课程我们已经跟大家提过，如果减速比越大，那么也就是说，比如说我们这个200和50相比啊，200的减速比它带动的东西会更重一些啊，会更大一些，承重力会更大一些，旋转的扭力会更大一些。但同时当它减速比是1:200的时候，那么它的转速就会什么，就会降得很慢。所以我们可以这样的试想一下哈，比如说如果说我们有一个2米长的输送线，两米宽呢是900，我们现在要把这个输送线翻过来，翻90度垂直，你可以想象一下两米长的东西啊，翻90度，一个输送线翻90度翻到这里来，那么你这个减速比应该显得多少合适？你可以这样的算，如果说这个普通电机它的转速啊，如果它的转速是2000转吧，一分钟两千转，啊，现在呢，我们想要让它这样的翻过来，那你想一分钟，它能够走多少？就是说比如说我们这个要转到这里啊，你大概要花多长时间，就这么简单，你从这里到这里你自己想，两米搬过来一个输送线，你不可能就想两秒钟翻过来，你这个输送线可能吗？这么重的东西翻过来会让人感觉什么，很危险，而且很不靠谱，而且对这个机架来说冲击非常的大，
所以你考虑到这个重量和它本身的长度，这个物体的一个实际的一个尺寸，所以我们在做机器很多情况下我们都要考虑这个实际的东西。你自己想象一下，两米的东西你要翻过来你要花多长时间，你想花多长时间啊？比如说我们想象它花啊，大概是30秒啊，30秒翻过来，30秒，也就是半分钟，是不是？好，半分钟呢，也就是变成了半分钟，也就是30秒转90度，30秒转90度，你算，那我们来计算器算一下哈。1分钟是2000转啊，本来是2000，那1转是多少？啊不，1分钟是2000转，你现在呢想要30秒转90度。30秒转90度，也就是90度四分之一，也就是1/4。我们可以这样想一下，好，如果你1分钟转2000转。实际上它不可能1分钟转2000转这个减速马达的哈啊，它如果正常运行的，比如说1分钟转1000转，它如果转1000转，那么这个减速马达1分钟转1000转，假设哈，打个比方，它有个标准参数啊，你可以调速的，这个不管，1分钟转1000转，你现在呢像30秒转90度。那你就1分钟呢就转180度，是不是？1分钟转180度。那2分钟呢就转360度。所以也就是说，你接下来呢，你一圈就转多少？一圈就转四个，对不对？就是说四分之一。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就1000除以多少？除以它的四分之一，也就是250，也就是你这个减速比就1比250，这样子的就可以了。就是我们在算这个减速比的时候，是可以从时间上来推出这个减速比，而不是基本上不是我们。这个减速比不一定要死定的就是这个250，你可以制定多少，比如说220啊，或者你自己写230，还这样子的都可以啊，这个相差不大。你写这个减速比啊，这个供应商会跟你配的啊。但是如果你是伺服电机的话，你不是减速马达，你配这个减速机，基本上我们配的是这种啊，叫行星齿轮减速器啊，这种减速器就非常的贵一些啊，非常贵，而且它的减速比都是基本上都是供应商他已经给一个表，基本上都会有几种动力选，但是不是让你任意选自己想要的哪个数量，不是这样子的，它没有这个普通的减速马达这么方便啊，这么方便。这是我们在选择减速机的时候啊要注意的。一般来说，我们都是这样的来进行选择和应用的。大家试想一下哈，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减速啊，就是我如果1分钟转1000转，普通的我设定的就是1000转，就是这样哈。那么如果说我想要让它减速下来，好，现在呢我一转就是转一圈，我要多少呢？我要2分钟，转一圈我要2分钟来把它实现出来，
是吧？转一圈要两分钟。现在呢，我不要转一圈，我只要转多少呢？我只要转它的四分之一，啊，转它的四分之一，四分之一，也就是说，我只要转九十度，转九十度，本来是一千，转一转，所以要除以四，也就是两百五就可以了，啊，一比两百五就可以了，好了。